大家好，欢迎回到 Security 安东。今天呢，我们要开箱的是一件来自国牌银河有迹可循的超华丽洛丽塔花架大裙子。那么这个花架呢，虽然说是洛丽塔，也就虽然说是这个牌子是罗牌，但这个裙子我看了一下图，其实已经和普通的婚纱没有什么区别了。盒子在这里，本来呢我是没准备拍这个开箱，但是呢我觉得实在是太有趣了，我忍不住要录一下这个箱子。看到了吗？就到我这里的时候，就这么大一个箱子，然后装在一个更大的纸箱里面，就顺丰过来，邮费要160多块钱。然后我当时看到这个箱子，因为箱子上面没有写这个来自于哪里嘛，我还以为我妈妈买了一个小冰柜，特别沉，而且这袋子呢，严格来讲我已经打开过了，我从里面拿出了几套别的衣服，包括这一件，同样是来自银河有迹可循，这个是优等生的 SP， 就是特别版本，是一个很好看的酒红色。对，然后这个版本上面呢还带一个很有这么一个军旅风格的这么一个军旅或者学院风这样的一个徽章。这个酒红色深得我心，而且整体这样一种学院感其实非常适合做哈利波特里面这个格兰芬多院的搭配。但是呢我有一个格兰芬多的发箍，我没带回来，我好像留在我美国的宿舍里面了，所以我郁闷了一段时间之后决定做这样一个搭配。这个小的勋章是 Angelic Pretty 的罗塞特系列，然后这个帽子呢是已经死去的这个 Eccentric 的一件条纹海军风的贝雷帽。背后人台小姐穿着的是来自 Alice and the Pirates 这样一个条纹提琴，我也是非常喜欢这个格子，这一件真的是混入地球人毫无压力。我记得我去参加 QQX 计划海报的拍摄就是穿了这一件，隐藏罗娘属性。在开箱之前我要做的最后一件事情就是把这个外套脱掉，因为实在是太热了。好的，让我们一起打开这个频道史上应该是最大频道史上最大的一个包裹。盖子打开了，然后里面就是这个像一朵云彩一样一坨白色的，拿出来看一下。首先是这是什么呢，这是个我猜是放在手上那个罩纱，不会是头纱吧，反正就好大呀，就特别大的一个，我们会知道它是什么的。哦，这个应该就是裙子本身了。我看到了很多白色，很多深橙色，然后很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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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蕾丝。这个裙子的名字叫 Moon Lover， Moon Lover 就是翻译过来是热爱月亮的人，但是这样讲的话非常没有诗意，所以还是称之为 Moon Lover 吧。我看到蕾丝上面有很多音符，对，然后我真的是不知道，哦，出现了。有点厉害，有点好看，出现了，我终于把这个裙子的上身扒出来了。是这样一个，这是一个泡泡袖，然后我觉得好像是可以放在肩上做短袖，然后也可以拉下来做一个这么一字肩这样的一个袖子，然后纱上面也是钉了很多小钉珠。这个纱的感觉还蛮喜欢的，是一个很温柔的香槟生橙色，比较浅，不会发黄，但是感觉很高级。哦，这也是那种，哦，最近好流行这种，我之前记得是樱桃爆弹的蕾丝，就是有这种用网纱把蕾丝包起来，对，这样的话增加一点朦胧感，然后还有一点那种层次感，挺好的。然后前面的话是这样一个珠链，对，我觉得这个珍珠的质感也还不错，就不是那种一看特别假的塑料珠子，具体是不是珍珠我就不知道了，但是哇塞好沉，我该怎么展示这一件裙子呢？OK，对，看到了吗？我话筒在这里，我头必须下来。对，这就是这件裙子，然后它有无数个一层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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摆，然后超级长，超级长。对，哎呦我的妈呀，我觉得我已经要被这个裙子吃掉了。对，可以搞一个恐怖故事，就是一件裙子，然后就是裙摆啊，就把人吃掉了。那上身这个设计也非常的好看，我刚才没有注意到下面，这是一个，我想想，哦 ，OK， get 了，它是里面有一层布，然后这个布上有一些这种小的质感，然后外面罩了一层纱，
整个上身部分全部都是用这样一种布料叠加的工艺来制作的。哦，这样的话看上去就会带一层朦胧感，然后又带一点那种飘飘的，我很喜欢这个细节的处理。对，然后前面的话也是有很多褶皱，对，然后腰上的话也是有很多这个定珍珠，这种感觉很像繁星点点嘛。我觉得他们家经常喜欢这样的一个设计，包括我这个袖子也是这样的定珠设计。对，然后下面开始就开始炫耀这个蕾丝的数量了，是吧？就是哗，如瀑布般卸下的蕾丝们。然后里面的话，底部这个底部就是上身的底部，但因为上身加了一层纱嘛，如我所说，我觉得质感感觉会更好一点。对，然后除了裙子之外，还有，哎，这是什么？天哪！啊，等我一下，这又是什么？这是一层。我应该是哦，根据这个结构，我觉得这个应该比较稳妥的是罩裙，对吧？是吧？对吗？这样扣上，然后这样的一个罩裙，应该是吧？对，然后这个罩裙，它先是这样一溜一溜，有点像贝儿公主那个窗帘一样，这样就是折起来一层一层这样的一个设计。然后这边的话应该是前面，然后前面除了有这么一个提摆的设计之外，下面是加了蕾丝。最后呢，箱子里面还有一个裙撑，对，这一看就是一个，哎，还是两层的，就是一层是一个这个，然后待会儿还有一层。天哪，得了，你看看我为了给你们录个视频换个衣服，我真是太辛苦了。对，然后就先是这样的一个就是比较硬的鱼骨撑，然后下面应该还有一个纱是罩在外面，我才行了，我去战斗了，等待着我凯旋归来的消息吧。如果现在我的相机我的设备出任何幺蛾子，我就坐在这里哭，我就穿着这身华丽的礼服坐在这里哭。那么这里就是上身之后的样子，我一个人两层大裙撑、啊、我还把罩纱也穿上了，我简直想把这个成就写在我的简历里，就是我可以一个人把这身裙子穿好、啊、天哪。我知道现在很多观众心里可能会想，安东这个发型怎么回事。其实呢，我个人非常喜欢特别短的短发，然后穿非常女性化的服装，就我个人非常喜欢这种英文叫做 androgynous， 就是性别模糊的这样一种 look。 最近我妈也是一直想要安利我剪这种超短的短发，就是奥黛丽赫本一度剪过就特别特别短的短发，但因为她本人很优雅又非常女性化，所以有一种别样的魅力，这样的一种感觉吧。然后我觉得因为裙子已经非常柔美了，体积也很大，所以我不太想在发型上面就再搞很大，或者是用这种长头发来盖住这么好的上身设计，所以我选择了这样一个把头发别起来伪装一下奥黛丽赫本这样的一种装束，就像美少女战士里面的天王星，对，还有鹰战里面的玛利亚，我其实非常喜欢这种帅气的姐姐这样的感觉。对，如果你实在看不过去的话，满意了吗？对，这个裙子上身之后真的是非常好看，然后非常满意，虽然穿起来真的很痛苦，但是我现在我就想舒服的坐在这里，我就一直坐在这一滩云里面，就是做我的小公主。袖子如我所想，它既可以做这种一字肩的造型，然后也可以拉上来成为这样一种公主袖，我觉得其实两者都还挺好看的，就看你的喜好。但因为这样穿会比较凉快，所以我选择这样一字肩的穿法，这样的话也可以展现出我的锁骨，大家一直就夸我锁骨非常好看，所以如果觉得这样子太空的话，可以搭配一个小的项链，我因为身边没有合适的所以就没有戴。我觉得那种就满串的珍珠可能会太沉重，我觉得这种裙子比较好搭的是那种细细的链子，
然后带一个细细的小珍珠在这里，我觉得这样画龙点睛会非常好看。因为没有项链，我就选择了这样一个，这是一对来自 Mocha Tokyo 的叫什么蛋白石耳坠儿。我觉得蛋白石就是一个很有月亮感觉的宝石，算宝石吗？我也不知道。然后呢，它有一个这样的长坠珠，对，它会把整个装饰感稍微偏下一点点，这样呢能够或多或少的弥补我这个没有项链的这样一个空缺。如果你要是想知道我是怎么坐下的，当然是把这个裙撑拿起来，然后把椅子扣住，把椅子扣在裙撑里，然后你再坐下就可以了。我觉得这件裙子不管是设计、做工，然后版型、选料，都是我觉得就真的是可以正儿八经的可以当婚纱。其实我个人是对洛丽塔婚纱只有一个比较保留态度，当然啦，其实和我也没什么关系，单身狗一只。但我个人总觉得能结婚的话，果然还是想穿那种公主的那种大长裙，一定要拖地的那种，是吧？ baby 那种花架都到膝盖或者过膝盖，这过膝盖的裙子什么时候不能穿？拖地大长裙就是结婚的那一次。所以我对普通的洛丽塔花架其实是一直持有保留态度的。但是最近吧，不知道为什么这个大长裙开始非常流行，然后各个牌子也都做了这种拖地的大长款。那么现在我正式的觉得，是吧，我倒戈了，我觉得罗牌做的这样的婚纱其实也是我觉得是可以的。如果你想要穿着这一套 Moon Lover 作为婚纱的话，我会推荐之前幽兰达那个弦月之海，如果有童装的话，用来给花童穿会非常合适。就因为首先两件都和月亮有关，然后他们的选料颜色确实都有那种很朦胧，有很多纱，然后很仙这样的感觉，所以我觉得那一件花童穿非常合适。然后至于伴娘的话，其实我觉得因为新娘的轮廓是这么一个展开的这样一个大裙摆的设计，所以我觉得，我个人觉得，我觉得伴娘其实还是穿那种轮廓是这样，就是竖着下来，这种地球人伴娘服会比较好。我觉得裸装当伴娘服的话，在轮廓上会有点抢新娘的镜，所以我个人的建议是，就是伴娘还是穿地球人的那种长的直线轮廓的礼服，然后花童可以穿非常可爱的弦月之海，如果有的话。非常感谢你收看这一期的视频，喜欢的话不要忘记投币、收藏、点赞、留言、弹幕。好的，非常感谢你的收看，我们下一期再见，拜拜。